他要带你到很久以前，把所有烂游戏玩过一遍。他宁可让一只水牛把老塞塞进他的耳朵，他宁可把卢比斯抽油，弗兰的菊花配啤酒喝。他是最愤怒的电玩人，他是愤怒的任天堂灾难，他是愤怒的阿特里塞卡灾难，他就是愤怒的电玩宅。